三个伙子死死，忠心耿耿。到了万里家不飞，让东家往西可以早点回到回追去。不晓得我是讲帮了是挖的龙江头，还是一上面是东家已经死透。阿都难，将信将疑。马虎在至少要50两银子的了，百户人里。那么呢，一方面累死死吃饭，一方面上楼。李凤到为那个事体啦，半夜天高下去商量，没听杜娘娘说话，听听里口到底是真还是假？反正等，要紧上楼嘛，打进房间，哎呀，杜娘娘哟，哎，不黑着，不黑着。杜娘娘想不了，现在男人的脾气唔少的不是体格。你讲得不喊嘛，背着地当里当了只10张债，我再嘛得2个裁缝先生菜香木，菜不够里多7块子，那么也不喊了不喊。大姨，哎，何事啊？哎，俺里今朝追到白龙里呀，碰到一个人，看见俺家忙进地上一步啊，谁呀？你老婆身不比个死喜呀！哪里之人？哎，这个小瘪三来啊，张起在俺家当里来推门子啊，把俺家拉了2斤泥光一烤啊，后头来俺家说是非啥没有做，你老婆死他马开锅在没啥要紧啊，家等的唔明啊。哦，那么小瘪三吞吞吐吐讲，说你老婆前日吃牙分吃已经谋杀了高火棚里了。这个，那么杜娘娘，马开锅在要打个等你的啊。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俺家将信将疑啊！杜娘娘，你可拿好？你可拿好？杜娘娘对男人忙忙，问我的说，你要说金黄不好的我来在得心，但是我那流浪女人妈妈拿出去。既然现在这样子，你应该马上拿银子出来，他的马虎神的，我也不放心，也问我了。那么呢？我打得来讲，我打不到相信。哦，哪是要你拿出一个铜钿来，不是3斤啊？这个，什么一走帮帮里个忙是啥去哦吧？哟，大姨，杜娘娘，这是对了呀。那好对着。走此对，昨日为然得一梦人。杜娘娘说你家里做个梦。哎呀，看上去你老婆是死太太，是死。梦中呢，记得了你家兄弟了。我看见你老婆的。是啊。那么杜娘娘，你梦里的情形，讲句帮俺家听听啊。哟，大爷呀！杜娘娘，不过你破个不要讲，破个不要讲。哎，是。门儿飞开啊！那后说都是没进房门啊不开，你那可自家会进来的。是啊，到五毛里那个，你破个不要讲啊，破个不要讲。现在你个对三句破个非讲，那也是这个，我也是要讲得破的。啊，大姨，弄起他，那好，谁发疯的？英勇他，切切之中谁血淋？哎呀，红毛里面个谁发疯的去叫雷血啊！哎呀呀，东娘娘吓死人的，吓死人的！哎呀，那好那。你家兄弟对路一的。你讲的啥？讲的啥？是的，3万。
三。哎呀，二毛的事起来的。哎呀，当然两个梦真的，你老婆是死脱的，真记得。哎，放在小高或者是下岗，俺家门里你老婆那还是一个，你说吹着吹呀风成我无啥这个。你在梦里的你老婆轻口讲，吹着吹呀风成我啥梦真的。大娘娘对你妈妈那个手头，你自个带流浪手，当我讲呀，你老婆吹着吹呀风吃了我无啥得个呀，有大意啦。哦，你说让俺干嘛去管噻？是啊，他如应允嘛，答应你身体康健，生日兴隆。哦，这是听得进的，可马古人嘛，把玉帝当上。大意，他为说的。说的啥？说是假使俺家不肯马虎的么哪好呢？魔鬼兄弟，不论情人，今夜谁进来给你的位？哎呀，马虎的，反正对。那个势力下人带来这个下，要他们要紧叨叨的。到张王给你收定是人香，一开门拿出来50两银子，带进袋上向一包。真不舍得。王头孙不表一动，一口嘛，哦哟，都要烧到有良心。兄弟心里可哭得人家伤心，对呀？还在人家死他这么有啥都不可能呢？好了，别伤心。狗屁的！你让哭的啥？你让哭嘛，我劝你别伤心呀，是了。你晓得俺家哭的啥？你嘛是哭你要了。另外份灵车上嘛还出一泡。你哪了？你那个洗脱了嘛就洗脱的，有啥都哭的呢？根本你那哭上不着。哭个把银子要出去噻。哦哟，都要你们就是个的，不为叫什么少个3、5个两银子要50两的啦。50两嘛，你高档给的都要。哎呀，地当里的利息弄不好了，1分1厘呀。哟。人家啊，小家伙子死刑呢？让吃饭哇？让吃饭？俺吃几盒啊？你们你说啥？俺家东家有个想法。啥想法？你老姑没死的，这个死刑的人不错。本来没好过。特地来送信了这个。对关。看你作业了。那么地当里嘛用得到需要人啊。但是个。你送在那泥房里地当里种的。对关。那么一般收入里下来，所以门上吃几盒饭。这收入怎么你吃几盒饭用得到的？哎呀，东家个脾气那小弟个。哪了？俺家用的人顶好嘛，饭嘛吃不落个，事体嘛做得动的。哦，根本都不要这是地当的。你要是俺种人嘛，自扎地里去弄一个来还是？不讲等人管，指定你哪行做事情了？不管。行吃几盒？好了，都要你点门你用不起管？那好。你哪用得起呢？那好了。那现在47句。吃几盒啊？13五半，我搞一张饭匙。哦哟，还是用不起的，那人家要不你吃穷的。还是。那还实习了？晓得。实习眼睛带理想。吃得了不来日子呀。
是呀。对呀。俺吃饱啊。啊。为俺弄，我要弄了，谁会不一张被子我要弄了？那个胃口都不错啊。3、6分吃。寡人呢，管俩几年几月份吃的？杜丫呢，刚才到刘老门口杜娘娘的。你那故事洗他的，那反正哈说。这个有啥哈说？上年夜里是托梦的，杜娘娘梦里的看见的。他说前日才2分钟我杀他的。杜娘娘帮忙了嘿，根本我还是真给我分哈说儿子。那么一来嘛，杜丫说出来我顺手。放在港口的，除非洗他爷娘米浪啥么一只马匹棺材无法要紧。二来呢，毕竟是弟兄。所以这个50两银子呢，虽是马姑的百官神礼啊。50两银子马姑的。仔细看到50两，我开心。不是你撒谎，妖精过来，抓！妹妹叫，做啥？马姑的那样落去。做啥？你喊我。哪啦？银子都没是要神色要抬脱的。那么，我去马姑的呀。啥人要你去嘛？啥人要你要哈？别我去嘛。杜丫本来看，帮我看。50两银子本来看，俺家肯高了等地的。为啥看得着？马棺材嘛，俺家杜丫自家会马的，要到神啊高湖旁里口子4人在马棺材呀。可4人啊？那么像这样子哇，你个你要上那火西台，水龙我天，等7、8米为了这样去弄了还玩，那么弄法你？一周一地方来，导演。狗在买的嘛？阿正西啊？西瓜？你那个阿正西啊？谁听得嘛？这不上天买的嘛？买的嘛，我一讲句，导演，卖出去马狗在发个手呀？为啥？你们大老板把你晓得你给高档，这是城里向古代的一个高的大户。那么等到大子神啊，古代的嘛是高的嘛还便宜点，那么哪个也去？我不来去嘛。你出面嘛？我出面嘛还便宜点哇？为啥？说的嘛，不干胡子呀，是个干胡子嘛，古代嘛买一口为还送本来一口。说什么的？出卖的啥个送本俺家一口？便宜那种听得进瓜的。便宜是俺家听得进的。没的嘛。那么黑个，俺家总归要出神啊！总归要看一看，还要记一记呀，弟兄啊！我要记一记啊！看仔细人，那么50两银子高本来去买。那么，我先走一步走啊！妹妹讲，啥天来先走一步啊？要去嘛，当然一道去。不来个！怎么样？你不能一道去的？为啥？你一道去好啥去？啥去？你要是空了要走牛米，可能破得来才是个需要。这个杜娘娘梦里里讲七窍流血，真的。那么我稍微水做清爽嘛，你真来不口气子还不好来。你洗去水做清爽，那个得消的。那么俺家杜家马上来几桌几菜定不忘记，托阿福一道打得来。晓得我知道。晓得意思嘛？那么四系统里要进出来，像那龙江特在，可要被人口气子4年肯冒古代的嘞，可么那你一动呢就是个，怪在你东高北个高4人，一路跟不来这的干湖旁打进来嘛，呀，都是呀，你等这些做啥子？等的心焦的，您都来着。杜娘娘还能看见啊？看见。地大里那真奇怪。不能真奇怪。那有本事的。还是本事的。怎么看见俺家杜嫂嫂嘛？你哪行说呢？在那个我刚哭脱2多眼里不落到举下来磕这个头。那么杜嫂嫂不久的也肯嫁给俺家。肯嫁。嫁了几花？50两的啦。50两。哎呀，那么50两银子拿出来帮俺家看。银子嘛这个。妹妹亲娘。那么把你为了姜汁牛啊！能买干嘛？那个谁啥子呀？谁买的呀？谁妈妈商量回家？妈妈这里到地里向哪送的嘞？肯送的。妈妈现在豆腐狗子呀，万一30斤压力了哇！压力了。那你都得送的嘞呀？吃饱打了一道上路动身啊！那么你银子是帮俺家看呐，上有份看见哒。看银子啊？那么东江你困住了，我本来看银子，当然再讲。困住了再讲。困住了，讲鼻子血坑我子哇！你别去过来困我来呀！啥子叫困我来？你困住我来再想。晓得什么困我来？困我来，背浪向打，拾起2根来菜到哪里，加上一扎水浪向一放。哎呀，事情啊！晓得我把它扎水不加，还是加到只银子那没在里了啥家？
啊，是下，东哥，你啥天这个？是我妹子，你还是人多个中人。你啥天啊？啥天？那么多高中的新歌，谁讲不你听我？谁那个都龙江的，东哥，你都要马上要来扣个死人嘞！哇，根本那一边弄啊干啥你？龙江的没办法进来，东哥背个假死人。什么叫叫那个被假死人啊？大家是是呀！不知道还本来说得出，不要有的假死人，那还有的假呢？那么龙家他只要都要假是讲不看见死人，不看毛骨噻。那么你为啥送我到俺们里吃故事？东哥，你到底？你稍微背一背，我到你刚还在棺材里等我去嘛。那么等到你一走嘛，名字拿到手，我到你两高头还会做会嘴做啊！你会听啊？中不中啊？是个被假死人，这个听那个八字个。那么你要拿我话龙江菜，还是来今在可能我比他们来得背这个一背啊哈。是是啊，妹妹，我说讲，我背么那个日长那个，这么上面有就是可能没了。那个这背着走个要背得登下了河大再理一理这个不来是的。不中，你这个一走还是啊？背一走背。哪位人啊？哪位人管？那么是需要你背吧？你背，你背。对呀，背下来的哇。这个就背好了。没讲了，我已经不死人了，你别动还是叫。这样把俺别听不要动。不能动个，动不动该死。那么事情不来是噶，那个不动是可以噶，这口气哪行推呢？你冰一冰吧，冰一冰冰不是嘛？要么俺家说话生气的，唉。我不来这个，你比死人推起这个哪来子呢？死人推起不可以的，不能推的。那么个口气哪行出来呢？哎呀，东哥你那笨得嘞！我讲你啊，你妹妹姐，从北头里向元气啊，北头里人，知名症，那么人大就不着想斗他们那，那我斗气那不为个喂，斗气啊！你别动啊！那么是呀。现在家50-2年子拿出来来多个家伙啊！再一个丑八嘛，俺家可以抢得快的呀！别个你放心，想到了两只肋骨要拿来，可怜两只眼睛咕溜咕溜是不来这个，腾腾。什么呀？吹哄哄啊，吹哄哄！来日胖个狗脚，望在眼睛上一天嘛，这个两个眼睛还不东看西看。哎呀，哪位人啊？不说哪位的农家的没办法哎。哪就来了？师兄。阿哥啊，你说浪话。你谁来一带你下进来没着？晓得意思嘛？哎呀，那，都要马上来着。先别讲我几追几菜，定不忘记拿得来布置布置啊。好个。老李大，你家洗了老李大。哦哟，作业真苦了。啪，一步来一把，四样小菜，各好帮队伍勾着俺一方上火线，带正细不细人的队伍的，一把。像路垃圾阿姨啊！哼，这火旁里落他那个像路垃圾呢。你乡里面搞去交衣服啊？是的，这个隔壁人说才是两个比赛呀。交不着。喏，刚子呢，谁得来个来不？一二两个，挨都是那花了个苗。哇！哦哟，这乡里垃圾倒是把肉干。司机你倒想得出。还是灵感。你看去帮吧。对吧？后大啪，一样湿的，香蜡烛一插。哎呀，外地顶不忘进来是火特里啊！也挺火啊！是火特子吧呀，里向气密不够，火特子么好出几灯，哗啦啦，上火线，敲么真敲，一踩么踩了往西个来日旁加个边浪，后侧要么砰烧起来，不晓得来日旁不能经常热气的，经常热气要养的。还有一个往西个热家那个啊，也不好拾起来这样，这个不来是个样，养的实在吃不下，两只死人叫老郎看哟。死死一个，哎呦好不来，那对面还看个，一看不出吧？啥啦？两个人弄个，公儿好出气。你呀，死得够呢！那个人光了老总光到头往里向去叫的人只想回来回去，你都要是在很良心弄来咖啡去讲你会在有人绑起来为呀弄来打了是干的呀！你呀，那老应该有灵性啊！你谁不能输哎？随便拿弄两个看过那个人，一个一个等我做他应该去哎！话也好个啦，
搿辰光水派到厨房里来叫，大家关着努力吊起来看我，看过一记了呀。哦，没理人个哈，昨天吃起吧，啪，也就溜到外头来。娘，啥么子啊？啥么子？家不比热咚咚，喝个黄菜顶吧。那家一份水他们喝啥顶不忘记？农民你也会说办法怎么拿到了家不比呢？理了带了要用，你不晓得嘛？你好说个呀？那大理石是人有来日胖的，经常热气要养的。你可怎么不危险个子？呀，我跟你讲啊，豆角马上来着，马上来的，哪里不能动作啊？哎呀，是下，想的啦。几菜？哦，有小菜啊？几炸？四炸的啦。那么几点小菜帮我家去吃？哪个吃菜？豆皮我啥子呀？吃着等到了一口，哪些菜不是？那么马上抽吧。哎呀，我有老酒了吧？水米到我家门家走吧。那么小菜吧，吃那不被老酒帮我家吃吃。你这爱应该这哟。那他不高兴背的。那你看，那西人吃杯老酒也不好吃。那么女啊，再吃一杯啊，不能多吃个，直播张开啊。哎呀，想得了放飞的呀！啊，你个你老姑，阿斗嘞，浪起这个灰的，哭起来淋漓一公，到此地干活吧。第二人家伙上60岁来理想，是呀。啥浪话？你来也到理想来真了啊，晓得意思嘛？大进高火把嘛，还恶发过，他可是一定，外头是地大王子，要激进的了，发布夺回的呀。兄弟种用么2、3间房子终于，所以搿只火出去嘛，嘿嘿，带正西活死人个来日旁浪向，当一家哟，太个王水口了，哎呀不够嗨。实在痛不，那么死人家一划，你一划嘛，都扒拉的呀！不，是呀，在大个门开活络啊！门开啥个活络个叫？那没啥门开。根本上刚才那个会都背。你打了你要接哥哥了。你老婆还就是呀？记得个？根本不对的。哪了？记住洗头嘛，拿那个打上去一划，洗人哪还会划家啊？啥个一划家？根本分化完。分化。你要是得专业些的，皮包骨头，水得了不得了，长包骨头呢，打上去嘛，骨头哎一划个了，一划没得，扒拉的。一划，不是一划，不是一划。昨年你老公脊椎器材的了，还有八代啊。他说我那个八代子，来，八代来了。好，小弟什么？你老公啊，阿狗来那50两银子是马骨的个啊。东哥，银子来对王的啊，东哥。人子来那对王的啊！是呀，你老公阿人是呀。到那是洗头的。洗头那么啥个东家人子来那对王的？你关照洗人分为小弟个。你东哥为了让人家带我去个，等到我洗知道到王里叫人子马过的，阿哥答应该。要是人子拿出来那对王的还得相对，让我应该听见，还保佑你阿哥身体康健，生意兴隆。不拿出来嘛，没啥客气。等到了你脑子出来嘛，我不要叫得相对。没事情，你还得相对，你不要不听讲讨厌个，你还得相对。呀，人子了那对王的呀。往西想么不想，心里想老想，你不要汪浪，俺家要找科技的，你哪位科技？来日旁刚要拱起来么颜色，一口么水了对方的，俺都不要真头包住我嘞。你老官啦，你老婆，你洗得真口呐，阿哥哪里打那可对着你老官啦？阿斗，归大地神，他家族伤心哭出声，我与你死于离别家乡地，身家连年3好门，
家之福非呀容易，谁家你问大大，说了你问神，所以流浪高头吃过病。想你日萝卜高手内头问，有不亲自上我门。哎，记住老夫了们来杀鸡不到豆房里来你。为难乡上是一个人，我与你东把水做亲兄弟，加几百两银子我发在心，好至于出师名归人。那属于知气不肯来，来嘛加几百两银子，一句闲话。王氏听见很烦了，跳起来私人打活人项目。我们来哇，来带起来看哇，现在讲以前哎，不想。哎，打来看他三个头。啊，你个你老姑！弄起这个灰标一个头扣下去，不晓得王氏一个肚皮实在我不够，刚吃一杯热水吃瓦的，还有为容来了忙于了让说啊，这么难，一个头扣下去嘛，声音来了后头，王氏你不客气，推第三菜吃饱，绝对我不是，喝得水扎得蛮松呀，草人里向水啪伸出来，哎呦，来啪水出来了，哈子。仔细一看，那扎头面水出来是农家路，一抽把子外，还是绿油，忙中带火把外头飞。啪！一扎不扎到五烧肉屋里向，3块五烧肉忙中之里，一塞，你老姑，哎呀，不如我红烧肉5比咋？饭店里三菜一点点，一看不我记得的，汗毛淋淋的，啥人吃的？哎呀，小高火炸发了啦！哦，要么老容吃的。还有一个2个头磕他子出气吧。哦，你个你老姑，第2个头磕下去嘛，刚个肉色的舒服个，10口而活，米大分皮长。往下个当老容，有心推来吃吧。啪，再大一步嘛，抓了一条粗条鱼，要这往嘴里一塞，那么可，5头挂了一打，5尾巴来了牙齿个打，哎呦，这刚。两吞的菜，三头一边嘛，锅底都不能吞。你老婆，哎呀，哈啥人在？看一个对烧特的小菜一条鱼5皮子啊！还有一个对，啊，你个你老婆，这这是一身关节，女性推来吃，啪伸出来，大大一步那么口，抓了一步嗦粉，忙中之里一塞，就那个嗦粉来这个啥？他这个阿东对分可像呀，啥样会让出去说分啊？啊！一口屋里向说分这么分散，把出屋路过4人的肩胛，忙中4人之里，硬一着双个人，哎呀，4人会出去说分噶。那么龙车帮来拉2记耳光，往西中国高好运在何一位在身？